你们是在哪里看到那个包包的、啊？终于等到你啦！一对热心夫妻挡坐在花圃旁边，苦苦等候那个男人，只为把包包还给他。你们是住这里吗？没有，住台中。还是你们是来玩的？来这里逛啊！我来逛街，看到然后想说帮他看一下，是不是？包包失主肖先生找远景一起回丢包现场，恰巧遇到这对夫妻档收拿他的包包，帮忙看管，还在原地等他回来。我刚刚来的时候，他就住在我旁边。原来夫妻档有看到肖先生来台中火车站接亲友，顺手把包包放在别人的电动自行车篮子里面，结果看到亲友太开心，把包包忘得一干二净，人就走了。夫妻档热心帮忙看管包包，将近一个多小时，等到内急受不了才短暂离开。你先清点一下有没有少东西。包包失而复得，确认贵重物品钱财没有短少，向夫妻档还有远景说声谢谢。担心遭人据为己有，便在场等候一个多小时，失主感动万分。要多次感谢该对夫妇。不过远景也提醒，下次路边捡到包包，不用苦苦等一个人的包包，第一时间交给派出所处理，才不会衍生误会，免得热心人士被当成有心人士。TVBS 陈杰君、罗欣，台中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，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